啊，所以它既能保护细胞膜、抵抗自由基，它就能抗癌。那什么时候吃呢？我们通常建议你不要把它当做真的抗癌食品，而是抗癌的附件食品。附件啊，我现在化疗、放疗、手术，对吧？医院从来也不给你说啊，切除了以后叫你吃蛋白粉，没有的。但你切除之后是不是细胞什么破了，对不对？要缝合需要什么蛋白质嘛，对吧？但是呢，就是说它这是这个 OPC 的这个东西，它最主要是能在你抗癌的时候附件用的。它能不能真的当抗癌的东西？可以，但我们不要这样讲，因为谁能保证啊？对吧？这个世界上只要有人保证说，我保证你得癌症，你吃我的东西不死，我跟你讲，他是世界首富。你信不相信？第一个，乔布斯一定找他，他说乔布斯可以，我保证你不死，一半财产给我，给不给？他给不给？他绝对给。我靠，能活了，快点给你。接下来就等第二个人是谁？比尔盖茨。比尔盖茨啊，他如果万一有懂一个东西的话，给我一半财产，我保你不死，一定给。那他就世界首富了啊。这有点玩笑话，但是你就知道啊。所以他对抗老化，所以该给谁吃啊？抗老化给谁吃？给父母吃。你真孝顺，父母吃，对吧？你很自私，自己吃。我既自私又很孝顺，所以我父母跟我都有吃。OK， 还有呢，改善静脉曲张。女人很吸引人的地方，有一个部位就是什么？美腿有没有？好样的，美腿很均匀，忽然凸起来一块，不是很难看嘛，对吧？其实也代表什么？你血管已经遭受破坏了还有呢，中风的附件高血压、糖尿病，它对脑有帮助，对肝有帮助，对关节有帮助。你看，哇，这东西有多棒啊！防止皮肤老化皱纹，胃炎、胃溃疡、神经系统退化，谁适合吃？神经系统退化，反应力出问题了，有没有？有点老人痴呆那种，有没有？它的功能特别的多。还有一样非常重要的，我一定要在这边跟各位讲。今天不是讲了，前几天有一新闻，就是又有一个人心梗挂了吗？谁会心梗？各位在座的谁会心梗？认为会心梗的举手一下。就我们两个哎呀，这多了两个。你觉得你不会心梗对不对？你就就倒地上就死掉了，5分钟之内，你会不会？你确定你会吗？会。女人都不会，男人会。这我跟你讲心梗人都不相信自己会，否则他会怎么样？做好防范措施。那些心梗的男人没有一个相信自己会心梗的。但是一下出来的时候，5分钟之内，他的床是别的男人睡的，他的房子是他老婆跟别的男人住的，他的所有存款，他老婆挥霍的买名牌包，挥霍的，对吧？我是这个吓唬一下男人，就这么回事，一切都不是你的了，5分钟之内。所以为什么心梗？就是因为血栓太多，我们的血管壁会龟裂，越氧化龟裂自由基、空气自由基过度压力毒素什么的，龟裂之后会累积什么？胆固醇血脂肪会累积很大一块都累积在这里，有没有？最后掉下一块，啪掉下来，这叫血栓。请问一下，哪里会掉血栓？我们血管可以绕地球1周以上知道吗？听过吗？我们血管可以绕地球1周以上，你知道吗？不知道这么长地球1周哪里会掉血栓？到处掉。这种情况到处掉，万一都急着心脏的话，就梗了，血栓。
所以防止它龟裂靠什么 ？OPC 葡萄籽，该不该吃？啊，所以你看这个多么重要。好，所以怕心梗的人，中年以后的人，我们的父母怕有这些问题的人，啊，早晚至少早晚各一颗，我父母就早晚各一颗，啊，让他什么血液里面留着 OPC， 让他防止氧化，啊，你说完全不掉不可能，但少一点就命就可以多保一点，对吧？啊，可以吃2颗，可以啊，就看你经济能力，或者是什么？我刚才讲的，这1日解毒，啊，你说1日解毒会不会？我可不可以2日啊？可以啊，我可不可以7日？可以啊，随便啊，对吧？但是1个月至少要1次的，或1个礼拜有1次的最好。5颗什么？维他命 C， 啊，几颗维他命 B？ 3颗。几颗 OPC？ 2颗，哎，很好，非常好。啊，压力很大哦，没关系，你现在领1啊，啊，好好吃，反正都政府的钱。OK， 好，再来就是维他命 C 了。我们的维他命 C 叫 Plus， 就加强型、长效型。维他命 C 最主要做什么用？叫解毒专家。解哪里的毒？解化学的毒。哪里化学毒最多？2个地方，一个是肝，一个是血管。啊，这里的化学的毒最多。啊，所以吃维他命 C 是不是对肝也有帮助啊？啊，它能解毒，就能提升免疫力。啊，维他命 C 有个特色，它是所有细胞之间的什么水泥连在一起的。记得我刚才现在讲了，它是维生素 C 啊，维生素啊。以前古代那个传出去啊，古代的时候，出去100人，回来只有20-30人，为什么？全部坏血病死掉，就说我也没受伤，怎么开始流血，到处流血，最后就死掉了？为什么？因为砖块之间没有什么，没有水泥都掉了，血就奔出来了，啊，坏血病。后来大家知道，啊，多吃什么水果，但航海出去有时候半年呐，怎么办？后来做了罐头，啊，现在呢不需要，直接吃维他命 C， 对吧？啊。那这个，所以牙龈出血代表什么？缺乏维他命 C。那个牙床里面那个什么有脓包，缺乏维他命 C。牙齿松动，也代表缺乏维他命 C。维他命 C 还有一个特色，解毒解好了以后，它也是胶原蛋白的一种材料之一，会发现你的皮肤怎么变白了。所以美白这个东西是很棒啊，是不是女人也喜欢呢？我以前冬天的时候常常会这个爱讲话嘛，要讲课，喉咙容易什么咳嗽发炎，我就大量吃维他命 C， 才吃1个礼拜，我的会员就说：“哎，对不老师，你怎么皮肤好像白了一点呢？”我说：“哎呀，白了有啥用？我是男的，不是你的，对吧 ？”OK， 好，还有就是很多女孩子有时候砰一下撞一下就淤青，有没有？代表血管壁很薄，微血管壁也很薄，它会增加血管壁的厚度，就不容易撞青。它能增加血管壁的厚度，它也可以增加细胞膜的什么厚度？增加细胞膜的厚度是不是也能防癌啊？所以维他命 C 也是抗癌很重要的东西，不但能解化学东西，还能增加细胞膜的厚度。就像我们的水果加一层膜，是不是不容易被感染啊？不容易被坏的水果感染了，所以它也可以抑制癌细胞的扩散。因为癌细胞随着血液扩散，它在血液里面可以解掉这个东西，又可以增加细胞膜的厚度。还有些人是不是会爆血管？像刚才这个血管壁剥落了以后，本来这个血管壁有厚度的，剥落一半，是不是剩一半更薄了？有没有？它可以增加血管壁的厚度，防止什么？中风，所以怕中风的附件，维他命 C 是不是要多吃？啊，还有小孩子，有时候发烧，小孩子一发烧，做妈妈的你会去哪里？带小孩子去哪里？
对，你别说去找那个吃纽崔莱营养，不会的，都一定是找医院，到医生去，家庭医生，家庭医生会开什么？什么糖浆啦、止咳的啦、降烧的有没有？发烧啊，发烧就代表你的身体在修复，你不让它烧，它修复不了。你不能降烧，你只让它身体好了，它就不再发烧了。你知道我们空气中有很多的病毒，知道吗？你当得过这病毒又发过烧以后这病毒就有免疫力了。你知道这个疫苗知道吗？就是给你打一个毒在里面，让你产生免疫力。所以你下次再感冒的时候是另外一种病毒啊。所以发烧是很重要，打喷嚏是很重要。为什么要把毒素喷出来？咳嗽是不是很重要？把那个毒素给咳出来，就让你不咳，让你不流鼻水，好像以为好，吃你哪有好？你以为一吃就好，不可能的事情。我们的细菌不是昨天碰到，今天就出问题。所以除非你的免疫力太低，否则它要经过一个吃到你死细胞之后壮大，从10个变成1000，变成1万，变成2万、5万之后，它开始侵吞你正常细胞，那时候就出事了，就感染，啊，细菌感染。所以，安利的维他命 C 它有2个特色，它是针叶樱桃做的，它1颗维他命 C 570毫克抵多少柠檬呢？16个柠檬，你要吃16个柠檬才吃得进那么多维他命 C。而且维他命 C 有个特色，人体不能制造，必须吃进来，不像狗没问题，不像那个鸭子，它可以一直在那个泥巴里面吃那个脏，我们从来没有在嘴巴里一直吃那个臭水沟里面的东西，他们可以，他们不怕的，对吧？第二个，维他命 C 不能被人体一下吸收，不能一下吸收，慢慢吸收，所以我们把它我们做了维他命 C 里面弄了很多纤维，让它慢慢释放出来，叫缓释维他命 C。一颗维他命 C 正常的普通的2到3小时就没有了，现在呢可以8小时，所以我们1颗维他命 C 可以抵外面的8瓶，外面可能一下就没有了，而且比中国的8瓶可以抵这个市面上这边的至少4瓶，你买1瓶可以抵外面加拿大这边的4瓶，那种化学维他命 C， 可以抵中国8瓶，因为中国是250毫克，我们这边是575。好，接下来介绍的叫 Q10 心脏宝 ，Q10 哈 ，Q10就是我们身体的一个辅酶，就是我们肝可以替我们产生的一种辅酶，所以叫 Q10 辅酶。那各位，为什么我们还要吃下去呢？为什么还要吃呢？因为 Q10 辅酶最旺盛的时间是在40岁之前，40岁之后就慢慢变少了，50、60岁以后就基本上分泌不出来了。Q10是我们心脏的食物啊，没有它心脏会出问题，所以很多人啊，心梗都在什么时候啊？50到60、70，有没有？如果平常那个男人说：“哎呀，吃什么营养，好好吃饭就好了。”哎呀，我不信这个，你看好得很，好得很，那种很容易就那个时候就出事，因为之前从来不保养。就是我买一台新车，你看我新车漂亮得很，我给它弄得漂亮一套，100万音响，没事，开个10年准出事，最容易出事就是它，最不容易出事什么？哎呀，我怕我车出事啊。没事就快点把它换个机油，没事给它打个蜡，没事给它这个换个刹车片，它要出事很难。所以为什么女人命活得比男人长？女人比较在乎这个，因为她照顾小孩、孝顺父母。男人只想到一件事，赚钱，其他都没想，对吧？所以男人走得比女人快啊。那 Q10这个人专保护心脏的，心悸有没有？心悸，尤其更年期最容易心慌、心梗的救星。还有很好玩，有没有人有牙周病人，表示也缺乏 Q10，就牙龈整个出血啊，牙齿长歪了。你看很多那个明星，哇，年轻的时候好漂亮，一笑的时候牙齿漂亮，怎么到老的时候总觉得不对，他到哪里感觉就是老了。一看原来他牙齿已经什么
开始变形了，本来这样子变成这样子，会这样子，这样子，开始骨头开始疏松了，牙齿变形了，有没有？啊，好 Q 齿，啊，牙周病的克星，啊，但是别说啊，我有牙周病，我每天吃1颗，那没效，啊，那也是量要多。皮肤的极品，当你这个心脏好的时候，血液循环好的时候，你的皮肤的这个，它就是一种美容圣品。啊，这个通常50岁的人最好准备3粒 Q 十、3粒鱼油。发现胸闷的时候，快点咬破吃，不要等说啊，我再等等看看是不是心梗。等到真的发现真的心梗的时候，已经来不及了。啊，还有一件事很好玩 ，Q 十你觉得针对心脏对不对？我告诉你，很多营养的专家，他遇到癌症末期的人，一天20到30颗这个。如果能活，你觉得贵不贵？确定不贵吗？如果能活的话，维他命 C 为了抗癌，在中国一天100颗，能活你觉得怎么样？100颗不贵，否则这是别人的钱，对吧？啊，大量的这个东西，所以你说，哎，我吃1颗2颗，那纯粹平常保养意思一下而已，对吧？啊，好 ，Q 十啊，再来维他命 E 的卵磷脂。卵磷脂跟维他命 E 在一起，效果是最好。啊，维他命 E 它也是抗氧化的东西，也可以保护血管壁，但它没有 OPC 那么强。OPC 是维他命 E 的几倍？有没有知道？50倍，抗氧化50倍。它也有维他命 E 有抗氧化，但是 OPC 50倍，所以你要抗癌要抗老化 ，OPC 最好。但是它对血管的这个抗氧化也很大的帮助。啊，为什么？因为卵磷脂是专门是血管的清道夫，清什么？清血脂。啊，肝里面的脂肪多，肚子上的脂肪多，脖子多，屁股多，有没有？那个验血，那个医生说你血脂过多，有没有？吃什么？卵磷脂。啊，一天15到20颗，如果过多就要吃15到20颗，如果不多的话呢，要吃几颗？随便吃，你要吃1颗、2颗、3颗，随便吃。但过多的话呢？脂肪过多，有脂肪肝呢，至少15到20颗。一天。对，你知道吗？我再提到那个台湾那个苏老师，他的老婆身材叫火辣，你知道吗？什么叫火辣？该凹的凹，该凸的凸。因为他一餐就吃20颗，营养早餐，把它打成粉，放在那个里面，那个蛋白粉里面。他说拉出来的，上完厕所拉出来一看，都有层油浮在上面。所以他的上围特别好，他40几岁生第4胎，高龄产妇生第4胎，生完之后，因为你冰箱就是喂母奶啊，剩下的可以冰在冰箱里面，90%都是他的，其他的一些10几个没什么奶，他奶特别多。你看，这是对他小孩多大的贡献啊！最神圣的礼物给小孩，小孩一出生给他最好的礼物就是母奶。而且这么丰富的母奶，你看看，90%都是他老婆，其他的很多女人没有奶的，好可怜啊！他们的小孩婴儿太可怜啊！卵磷脂啊，清除脂肪肝，腰部那个肚子脂肪，减肥瘦身，还有卵磷脂哪里有？脑部一个神经叫髓鞘的，髓鞘是反应力。就是我跟你吵架，谁吵得赢就看这反应力。啊，打牌常放炮就代表卵磷脂少。啊，打牌常那个什么做相公听了，啊，哎怎么又相公了？反应力太差了。哎呀，等一下掉我胡了，你过一圈你忽悠屁用啊？你懂这意思吧？啊，吵完架跟老公吵完架回到房间才知道，不是我的错啊，是老公错，反应太慢了。数钞票老数错，给人家找钱老找多，都是这个。啊，老人有反应力，小孩有没有反应力啊？有啊，小孩的反应力就是学习力，老师一教他就懂，他就很喜欢读书，期待老师教下一课了，对吧？一教还不懂，再教还不懂，你想他想听下一课吗？他都不想上课了。
所以你想要小孩子喜欢上课，卵磷脂多吃点；希望他学习力好，卵磷脂多吃一点。我妹妹就是给小孩吃这个吃，小孩子拉提琴，相信大家知道，才10来岁吧，就替美国那边写曲了，写交响乐曲，写了180首了。看到没有？写了180首，所以呢，我们也不一定让小孩做天才，但是他学习力好，你怎么样？你少付点补习费，对吧？今天我们在吃饭的时候，那个友会就讲，他女儿去那个贵族学校1个月2万，一年2万块钱。他说，一个位置200人在等，你要么考进去很难考，要么200万捐给学校，你就可以进去。你要知道，如果小孩子都不行的话，你要花200万；小孩子行的话，1毛钱都不用花。你觉得这片卵磷脂到底值不值钱？对吧 ？OK， 好，还有，因为有维他命 E 的关系，维他命 E 可以增加所有的细胞的弹性。血管有弹性，是不是就不容易爆血管？维他命 C 增加厚度，维他命 E 增加弹性度，就不容易爆血管。细胞膜有什么？卵磷脂保护我们的细胞膜。那个维他命 E 维他命 E 这个还可以防止流产。因为子宫如果收缩没有弹性的话，容易怎么样？流产。所以怀孕前到怀孕后，大量补充维他命 E 卵磷脂。你的胎儿的，你将来小孩生出来，这个反应特别好，跟你吵架你吵不过他，那你觉得吵得过你比较好，还是吵不过你比较好呢？听你觉得呢？傻孩子，最好不要吵得过我，还是笨点好？你觉得呢？不要吵过我。你觉得不要吵过你是吧？等到你要花200万你就知道了。我情愿吵得过我，表示他聪明嘛，对不对？那这个还有就是什么？防止妊娠纹，没有弹性，我们的皮下组织龟裂了，造成妊娠纹。所以生产前是不是大量吃这个很好？还有，现在很多年轻人在发育有没有？女孩要变成什么？女人，男孩变什么？变怪兽吗？变男人嘛，对吧？但现在很多的时候，男孩长得又不像男人，有没有？像中性，女的长得又不像女人，像什么？中性，有没有？为什么？就是维他命 E 缺乏，维他命 E 是生育酚，所以等到20几岁，你说妈妈今天听了这课也来不及了，就那个时候你给他好好补充。所以儿童发育的时候，这青少年发育的时候，蛋白粉、大宝贝利健、钙片、维他命 E、卵磷脂很重要。而且那个时候他要读书，有没有？那个时候是高中吧，也很耗脑筋啊，是吧？需要什么？需要补脑的这个那很多时候怀不了孕是谁的问题？男人问题，对不对？很多一怀不了孕都骂老婆，其实错的，很多是男人问题精子活力不够，维他命 E。OK， 所以男人结婚后想好好怀孕的话，男人多吃维他命 E 卵磷脂。维他命 E 吃多了，就叫做什么？也是吃的美容化妆品，吃的化妆品维他命 E 接下来讲的是钙镁滴片钙镁滴片。骨骼成长专家，骨骼的成长的专家我们人的发育有2阶段，一个是儿童期，一个是什么？青少年期，对不对？像我们在座的都没机会了，是不是这样子？再怎么吃钙也长不高了，但是我们现在为什么要吃钙？防止骨骼疏松，我们身体99%的钙都在哪里？都在骨头跟牙齿上面。那还有1%在哪里？在血液里面。如果我们今天老喝煮开的水，老喝纯净水，没有矿物质的水，一喝下去，那1%是不是就被稀释了？因为水喝下去4到5分钟就到全身各地了，很快，马上稀释。你的心脏跳动需要钙，
子宫收缩需要钙，一旦稀释了不够1%的时候，你心脏跳动就会出问题，子宫收缩也会有问题。啊，女人就会有时候经痛的现象，所以经痛吃什么？补钙。啊，那心跳加速怎么样？快补钙。啊，老是从骨头拿钙出来，还不回去了，骨头就一个洞一个洞一个洞。啊，所以你会发现，我们的父母好像变矮了，是我们长高了，感觉他矮，还是他真的变矮了？我跟你讲，他真变矮了。啊，我们现在有几个人，可能50岁以后啊，没有了，那我了，就我，啊，那开始会变矮，50到70岁之间，至少如果你没有好好补充钙，至少要缩到6公分。比如我168公分，我以前是169，我现在不知道是多少了，忘了量。我169，我可以号称170，因为我那时候小时候不知道这个营养，不知道补充，我父母也不知道。OK， 一说162的话，他多惨，对吧？啊，所以我不想那个什么变矮的话，只有一个方法，大量补充钙，啊，大量补充钙。那我们是钙镁滴片，镁帮助钙吸收，D素也帮助钙吸收，是的。那为什么还在加 D 呢？第一个啊，我们这个吃的食物里面有些钙是没有镁 ，D 可以帮助它，促进它被吸收。第二个 ，D 元素是长寿的元素，各位大家不知道吧？想长寿必须要有 D， 哎呀，太好了，我们这个钙镁 D 有 D， 对吧？你因为 D 不能多吃，你每个人量不一样，干脆就吃钙镁片，因为它量都不太多。我一次吃2颗，一天我至少吃4颗。女生要比男生多一点，因为女生流失的钙每个月1次的经期，而且女性的荷尔蒙一到更年期之后是没有了，那是更是吸收钙能力很差。所以女人更年期之后千万别摔跤，很容易骨折啊。所以更年期要大量补充，经痛大量补充，怀孕也需要，对吧？啊，有没有人这个刷牙的时候或喝冰水的时候，哎呀，好冰有没有？好像酸有没有？这代表什么？缺钙。那个我们的那个牙齿啊，这牙齿啊，在这个上面都是洞，冰水一下去，马上感到啊冰啊，都是洞。为什么都是洞？骨骼疏松。怎么办？补充钙，看到没有？好，再来，糖胺维骨素，我们是植物做的哦，我们什么那个钙化的海藻来做的啊，我不是把贝壳研磨的哈，所以这个植物的钙镁是非常棒的，对癌症有帮助，你知道为什么？因为它是可以提供我们身体变成碱性，啊，很重要的一样东西。第一个是水变成碱性，第二个蛋白质，植物蛋白质，第三个就是钙啊。好，糖胺维骨素，啊，是叫做关节修复专家，刚才是骨骼成长专家，这是关节修复，但是代表维骨，但不是跟骨头没关系，跟骨关节有关系。啊，这个很多外面有卖的都是什么鲨鱼软骨或者什么蟹壳、虾壳的，我们是用北极那边没有遭受污染的虾壳来做的啊。关节疼痛、关节炎、韧带拉伤、风湿症、痛风的克星。多棒啊！只要有关节有问题的，通常大部分都是软骨磨损，有没有？啊，因为黏膜不够，直接干磨损，磨了以后就发炎，发炎之后血液就不通，软骨发炎，韧带就发炎。你要知道一件事，我们所有的关节之间都有韧带的，啊，所以如果我们的这个脊椎啊，是不是关节？有没有听过脊椎会移位啊？对吧？为什么移位？韧带松弛，为什么韧带松弛？维骨素跟蛋白质不够了。韧带就像个橡皮筋一样，把我们的什么关节全部挤在一起，变成一条线。如果这个韧带什么松了，质量差了，软了，关节就可以到处乱跑了，啊。所以这个
关节软骨啊，修复韧带。所以移位要吃什么？关节移位，除了蛋白粉，是不是这个维骨素要吃？啊，关节发炎、磨损，要修复软骨，是不是也要吃这个？啊，有一个分水岭，60岁之前，你好好吃，软骨磨多少，它会再长多少。60岁之后，超过60岁了，你再怎么吃，它就磨掉多少剩多少。所以是不是应该提早吃？啊，什么时候吃最好？运动前，运动一定会磨损关节。你你们觉得运动前吃好，运动后吃比较好？前后都是。啊，这样前后都吃就是比较高级一点，对吧？你觉得瓶子摔破了再去粘比较好，还是先把瓶子都粘好再让它摔？那就先吃。先吃就很简单嘛。你瓶子把它粘着胶带去摔，不容易摔破嘛？你摔破了可以粘嘛？但是怎么样？是不是都已经摔坏了？你受伤了再吃，因为你只要运动一定会磨损，你不如先给它什么多长一点让它去磨，对吧？这样讲就能明白了哈。啊，维骨素非常重要。好，再来抗氧蔬果精华，刚才是儿童的，现在是大人的。我们今天去吃个炸鸡，我们今天这个蔬菜水果吃的比较少，啊，就补充一下。所以这可以当做什么？可以当做，叫做必备产品。你可以不用每天都吃，对吧？好，还有什么人很适合吃这个东西呢？尿酸过多的人，痛风的人，啊，这个我觉得非常棒。啊，它对防癌复健也有帮助，调整酸性体质，啊，调整酸性变成碱性。很多得癌症的人都不太吃肉的，结果蛋白质都吃不到，完蛋了。我们的免疫力的细胞，它原材料就是蛋白质，啊，所以这叫家居必备啊。好，铁基叶酸，大家知道，贫血啦、补血啦，还有什么时候吃最好？什么时候会失血过多？生孩子。啊，生孩子，对，很好。月经。月经，对。开刀有没有？是不是？还有，怀孕前跟怀孕初期，这个很重要，各位就是想要怀孕的一定要有朋友一定要注意这个。当有一天你的老婆跟你讲，老公，我发现我怀孕了，那通常都一定1个月到2个月以后了。她不会一怀孕就知道怀孕，不可能的事情，对吧？但那个时候脑部的神经已经长了40%了。如果那个神经有问题，那40%就出问题。所以铁基叶酸是防止什么？胎儿的脑部畸形跟肢体畸形。哎呦天哪！万一生出一个肢体畸形的，你一辈子照顾他，这辈子毁了。你长得再英俊，很快就白头发，对吧？你长得再美，你这样就驼背了，要照顾他，反正多麻烦，他都不能动，躺床上的流口水了，那真麻烦。所以是不是很重要啊？所以这个铁基叶酸还有就是很好玩，还有2样东西，失眠。我们失眠都会说吃神马草、钙片，对不对？铁基叶酸补充也对失眠有帮助啊。还有健身、长肉。铁基叶酸可以帮助蛋白质变成人的组织，所以你们有没有听过，小孩子吃铁基叶酸，为什么？让蛋白质让它长脑蛋白很重要啊，脑蛋白很重要，所以小孩子也可以吃铁基叶酸，帮助吃蛋白质长脑。长脑重不重要？太重要了！这个时代。四肢发达，头脑就简单。这个时代都全部靠脑来赚钱，有没有？谁还靠体力赚钱？靠搬砖啊，扛东西，对吧？那都赚不了多少钱，靠脑可以赚很多钱。好，这个铁基叶酸，对吧？所以有很多去健身房健身人，他除了吃健身蛋白粉，还会吃这个铁基叶酸哈。再来就是
纤维引包，我们叫随身引包，因为我们的纤维是一条一条可以撕开的。它为什么不做这个颗粒状呢？防止小孩子吞咽的时候噎到。在中国的那个纤维是颗粒很大颗，以前这边也有。中国那边这个就开玩笑，有时候感觉人命不值钱，这边你出点小事情不得了，对吧？这边吃的果冻啊，噎到了，我靠，赔死了，好，所以这个我们的纤维引包很特别。纤维做什么用的呢？纤维是一点营养都没有，我们纤维引包也没有任何味道，你配咸的就变咸的，配甜的就变甜的。所以是不是可以放汤里面？是不是可以放饮料里面？是不是可以放白开水里面？我们的纤维有2种，一个叫可以融化的纤维，一个是不可以融化的纤维。可以融化的纤维就会到血液里面帮我们血管清洁，不可以融化的纤维就会到什么？到肠里面。我们的这个纤维引包里面还有果胶，帮助你增加食物团的那个，所以便秘的人非常适合。便秘的克星，有果胶也可以保护我们的胃壁。所以像有些人不是什么胃食道逆流有没有？胃酸跑出来有没有？胃溃疡有没有？胃酸跑出来，胃酸在胃里面是没问题的，但你跑出来就出问题。纤维可以什么吸附这些东西，中和这些东西，还可以代谢我们身体的脂肪，所以很好玩的。我们的纤维引包盒子上面会写，如果怀孕，请这个询问医师使用。我们那时候想说笑死人了，纤维这东西还需要医生指示使用。后来是你过瘦的人，因为怀孕需要一些脂肪，如果你过瘦的那种瘦不拉几怀孕还有怀孕的那种人，你就不能吃太多纤维医生会告诉你，你可能但是这个最大的败笔就是问医生，医生哪懂营养啊？你应该问谁呀？问营养师才对，对吧？脑筋有问题，问医生，医生哪懂营养？医生懂得这个药理的东西，他就开药给你吃没问题，对吧？最好玩的就是我的父亲，他前列腺肿大，去医院要开刀前，那我们说这个，那他说有些那个吃东西要注意，我说那蛋白粉可不可以吃？我说叫普汀泡的，他听头就歪一边，可以，那我说那这个multiple vitamin 可不可以吃？他头又歪，可以。那我想摄护宁，那个时候我就拿着瓶子给他看，那摄护宁可以吃，他一看傻了，都不要吃，连蛋白粉都别吃，什么都别吃，他怕负责任，他连蛋白粉都叫你别吃了。我说你刚才不是可以吃，什么也不能吃什么都别吃最好。他不懂这个东西，懂我意思吧？他不是营养师，OK， 所以有些时候营养的东西要找营养师，你要吃药，你找医生没问题。医生我这个药可不可以吃？他有药点，医生有药点，他告诉你能吃，你就可以吃。吃坏了谁负责？药点负责，他不用负责任好，随身引包这个在搅拌饮料，如果特别胖的就搅在奶昔蛋白粉，奶昔蛋白粉已经有这个纤维了，再加纤维进去效果更好，尤其便秘的人好，再来消化酵素消化酵素叫消化质保这个重要。它有22种的消化的那种酵素，改善整个消化系统，增强营养的利用率很厉害。你知道酵素在日本跟美国都是受到很大的推崇对人的健康很大的推崇。我们把它加一个在胃里面来讲的话，帮助胃酸来分解什么蛋白质。有没有听过有胃胀气的？我给你保证一件事，你吃再多的蔬菜水果不可能胃胀气，只有吃一样东西会胃胀气，是什么？肉类蛋白质没办法消化这个，所以我到中国去我会带几样东西：消化酵素、大蒜精、维他命 C。因为中国有很多黑心食物，餐厅化学的东西可以口感剂是要吃。大蒜精为什么要吃？很多细菌病毒就是说那个门面很漂亮豪华的餐厅，厨房不一定能看，你不知道对吧？还有一个消化酵素，
到中国一定什么大吃大喝，我靠，没2下就，我以前就是这样子、啊，以前中国有人知道有个叫做金钱豹，有没有听过？有听过吗？很豪华、啊，哇，什么都有啊，哇，那个生鱼片什么好多种啊，还有鳖也可以吃，什么燕窝什么，那个啤酒、红酒、白酒什么都有了，哇，那个哇很贵啊，所以拼命吃啊，吃完以后就不行了，1个礼拜胃不行，我跟朋友讲说我什么都吃不下，胃胀气，蛋白质消化不行。好，2007年的时候，啊还没做安利之前，那个他说那我带你去按摩一下吧，啊，本来是胃不舒服，结果从来没按过摩，按完之后发现这样扶的，一个手扶后面，一个手先，胃也痛，背也痛，啊，就是什么，就是消化不良啊。如果那时候我有消化酵素，所以后来我在到中我就今天可能吃多一点肉的东西，好不好吃？当然好吃啊，海鲜好不好吃？好吃啊，先吃2个，或者去吃，发现吃完以后快点回来就是什么吃消化酵素啊，帮助消化的啊，胃溃疡、胃胀气、胃酸逆流，还有很多人没有食欲，有没有？很多小孩吃不下饭，对不对？或者大人吃不下饭，给他吃这个啊，促进促进那个细胞再生，帮助细胞再生，你看到没有？所以什么人细胞再生很需要？开过刀的有没有？受过伤的有没有？啊，肝脏功能不良的人，啊，这东西非常重要，啊，再来就是消化系统另外一个东西叫做肠乳酸菌，中国叫益生菌，啊，消化自保 B 啊，它目前来讲，益生菌就知道它是活的，它要让我们肠道里面很大量的益菌，你的消化就可以营养吸收就有帮助。如果你的益菌少，第一个吃的营养吃人参都没用，吸收不了；第二个你就容易便秘，肠道就是什么不环保就便秘啊，这是环保。刚才那是胃，这是肠，胃肠一通以后，所以很多重要的营养老师他在调任何健康之前，先吃这2个。你说哎呀，我很多严重亚健康，严重的啊，那先吃这2个。把你的消化系统调整好以后，你再吃营养，刷全部吸收被利用，你的吃进去90%吸收。如果你胃肠不好，吃进去20%吸收，那多浪费，是吧？啊，那益生菌最怕什么？胃酸。所以很多你吃的什么优酪乳啦，什么酸奶啦，什么挖什么哈啦，养什么多啦，吃的这些东西啊没用，一进去就被。而且那个益生菌那个量太少了，可能只有几万。你知道我们1粒多少吗？将近40亿。你说几万跟40亿哪个有效？而且它还没有，我们是有蛋白质胶囊，因为蛋白质可以被胃酸分解，分解差不多的时候正好到肠里面，这个就开始对我们肠做什么环保调整。40亿。你说哎呀，有些公司才200亿的，那代表什么？它200亿进去也可能只有40亿。其他都被杀死了，被胃酸杀死了，啊，那我们建议肠乳酸菌空腹吃最好，啊，少点胃酸，对吧？啊，所以便秘的人、免疫力不好的人、皮肤什么过敏的人，啊，这个营养吸收差的人，啊，湿疹，啊，很多小孩子会有湿疹，现在在北美很多小孩子都有湿疹，不知道为什么，啊。还有一个很特别的，它可以排除肠道的重金属。肠是不是都弯弯曲曲、扭扭捏捏的，很多皱褶？而且我们小肠很多这个应该叫毛囊，专门吸收营养的，很容易被重金属堵住。重金属说大不大，说小不小，非常小，但是可以堵住你这个吸收营养的地方。所以它把这个好好清干净，你的营养吸收是不是就增加，变得很好？啊 ，OK， 好，所以这个叫消化自保，一个消化酵素，一个肠乳酸菌啊，非常棒。哦，我们还有一些营养的餐霸，听过吧？其实外国人很喜欢吃霸哎，外国人喜欢吃霸，一条一条的，他们吃太甜了，我们没有那么甜啊，正好也适合华人。有减肥的营养餐霸，有代替餐，比如说你常常
这个很忙，到处跑来跑去，你做房地产对不对？时常开着车，有时候没有时间吃饭对不对？怎么办？不吃，让自己老化下去，老化快点。还是说抽屉打开，车子的抽屉打开，带上爸，一面开车快点把它吃掉，代替一餐里面的营养、里面的纤维、里面的蛋白质、里面的糖分，是不是这样的？因为不吃，你的胃就出问题了。不吃，下一餐就吃很多，你的就会容易得糖尿病，胰岛素分泌不正常。我们还有什么？也有那个果汁营养浓缩条，就是喝的维骨素，喝的这个维他命 C， 还有喝的护眼的，还有喝的 OPC 抗氧化的，有4种，一条小小浓缩的，一撕开，头一撕开，挤在500cc 水里面，比如说你要爬山，对吧？一挤下去，非常棒运动前运动后对吧？好，再来，我们来讲减肥的东西。现在很多人很喜欢